逼我说，那不然票房破亿，我对就一个人在泰坦厅，然后前后左右架设机器，一个人全程看完一口气。我真的不行，我宁愿公开我男朋友的照片。这次跟他都有合作，感觉非常棒，我觉得他真的让我就是我都觉得跟他对戏就好像爱上他一样，不愧是金马奖最佳男配角的得主。他也在现场帮助我，因为有一次我记得在树林吧，他就跟我说，他说其实你也不用特别去想什么人或什么事情，然后你就是进入角色，想你这个角色的故事。原来真的是这样，就是可以透过真心的进入角色。音效好可怕！我的心脏一直不是啊，你干嘛？我会紧张哎。会不会等下在里面就会这样？就他一直这种酝酿这种东西，我不喜欢。这真的还好，我们的更可怕。我会不会看到沈丽娜就从门口冲出来？对啊，把他压住，把他压住。就是我逃也逃不了，因为我真心也想看自己的演出啊。我本来要戴耳塞，然后我在今天出门那一秒就不戴，因为我们想说戴耳塞我就听不到音效，想说音效要花很多钱。其实我比较担心我爸妈，因为我爸妈你知道老父老母了，都70岁了，然后他们要来，我爸血压就是有点高，你知道，我怕他身体不舒服。因为我就知道，就是泰坦厅到底有，你知道，就是好像据说是很厉害，对我想说，那一次去感受，那就感受到位了，是吗？哈，就让我爸妈见识一下你们生的女儿在荧幕那么大的里面女儿多大，没有白生啊，很有分量。有要来看吗？没有哎，因为就是知道你们都会来，所以就他就看他的包场就好了。对，所以他包了几场？他包了1场，他包了1场就很不错了。票房破亿之后，您要有什么承诺啊？那再讨论一下了，再讨论一下。现在还没有个现在还没有，方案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毕竟女主角很怕。因为他们刚刚一直逼我说，那不然票房破亿，我对就一个人在泰坦厅，然后前后左右架设机器，一个人全程看完一口气。那我真的不敢啊！我真的不行，我宁愿公开我男朋友的照片。这段一定要录下来哦，这段一定要录下来啊！完了，他一想说这个女朋友怎么会这么？跟你们一起现身包场就可以公开啦。对啊，但他还是可以戴口罩。可以啊。不行啦，不行啦！不要！